发行全新专辑《我爱你》以上的曾沛慈，日前好不容易从忙碌的宣传行程中抽空与幸运的粉丝相约咖啡厅相聚，不但亲自点餐，更亲手制作香浓的拿铁。文娱也独家直击沛慈的一日服务生过程。沛慈一日服务生，为粉丝服务生，现在开始为他们做他们想要喝的饮料了。今天准备了非常大的惊喜，我相信每一杯饮料送到他们桌上，每个人都会出现惊讶的脸的。不信等一下就知道，我要开始。沛慈细心的学习怎么制作咖啡，现学现卖的他更挑战制作冰拿铁的渐层效果，究竟结果会是如何呢？19多一点，那剥掉我为什么？可能因为我的心智年龄就18岁。他抛掉一克的意思啊！我现在要，我真的很怕我毁了他们的咖啡厨房。刚刚教我的老师说，不要让手腕的力量靠整只手的力气把它压下去，手比较不会受伤。你算是背得很清楚的这些步骤。对，各位观众，见证期也是过到了，平的，这样有吗？这样平吗？还 OK 吧？蛮平的。这样可以，这样好。这是做拿铁专用的键。你是第一次接触这些做咖啡的器具？我上次有学过一个简单的做法，可是今天的步骤比较多，而且又要做冷的跟热的，所以我其实很怕我忘记某一个步骤，他们等一下喝到的可能就不是咖啡。今天之前有先学？之前有。有去也是类似工作上，可是今天的比较复杂，比较多步骤。对，重头戏来了，来，我们看一下怎么变渐层。刚刚老师教我呢，这步骤很重要，这步骤很重要，而且我觉得很特别。啊？不行嘞，他说要一起，他说要这样。安妮哦，左右摇晃哦，预备哦，预备开始哦。才会有渐层，有吗？有一点点，就是这样。哎，它慢慢的，你有没有看？这里是浓的，这里是浅的，对吧？对吧？完成，棒！轻松完成渐层冰拿铁的沛慈，接着继续挑战更高难度的热拿铁拉花。每个步骤沛慈都小心翼翼的进行，生怕出错。眼看手做咖啡的样子越来越熟练，小记者忍不住上前来点考验，出考题干扰一下沛慈啦。我们要不要挑战边唱歌边做？打歌一下。我现在忘记下一个步骤。等一下，好，我要唱什么？凉凉。对。那你18克了吗？还没我就再放一次。我先正经的唱，不够哎，不够怎么办？不够再一次，好。看哪，都是你叫我唱歌啊！你看，好，再量一次，它不归零怎么办？没关系，你放上去还可以。哦，那你离开他了吗？想知道你的回答。这一次又放太多了，所以我们要刮掉一点点。就越演越直，我没有办法一心二用，怎么办？还是多了一点点。好。偶尔还是会在某一个地方，不期然和你遇上。那你离开他了吗？我继续自问自答，知道又怎样？不能再想。我不要让你偷看哦，我觉得蛮好的。现在正在制作咖啡，等一下做好就把它倒进来，然后就会变成拿杯，你就可以喝冰拿铁，喝了以后就可以唱歌更好听。希望他们今天可以带着满心欢喜回去，永远当我死忠的歌迷。沛慈摇身一变成为极致歌后，好啦，看你好像越来越手忙脚乱的样子，小记者就先不吵你了，我们等着看沛慈挑战最后高难度的拉花喽。这样吗？然后倒，倒，倒一半的时候就把它立起来，再靠近它。有了有了啊，
倒完是不是？对，好大的一颗爱心哦！看到吗？蛮漂亮的啦，一大一小，偏爱偏爱的感觉，偏爱偏爱，好，完成了。做出完美拉花，佩慈亲自端上亲手做的咖啡，等待已久的歌迷也在这一刻送上小小惊喜。起床，哎，身份证，我把它起床。哦，到救护了，救护了。那你离开他了吗？想知道你的回答，知道又怎样？不能再像当初那么傻。现在的日子不好吗？就算我心伤，还留着你的伤疤。哎，这好唱的很棒！我们是一合唱团，对不对？我知道唱的非常好，因为我们说一路啊咖啡嘛，要给我惊喜。与歌迷开心享用下午茶，佩慈挑战手作咖啡大成功，小记者也忍不住邀请佩慈立下未来亲自下厨，亲手办一桌好料理的厨艺挑战。哦，你说板豆吗？我觉得挑战一下你。好，你说板豆哦，我现在真的不敢乱开支票，我到时候板豆上面准一个目标。对，可以，我开始准备那个板凳的桌子，然后端上来都是泡面，这样子吗？生菜沙拉、水饺、泡面，只要是水煮的都可以，或者是大家可以围炉啊，一起煮火锅之类 的，最简单。对，我觉得你们也不想食物中毒啦，所以不要。对，希望可以，其实就是很谢谢他们，然后今天就亲自下厨。喂喂喂，佩慈，不要这么没有信心，说不定哪天你还真的可以成为厉害的小厨娘。而在结束唱片宣传后，接下来佩慈也为即将在8月5号登场的演唱会进行闭关练习，到时候会在演唱会上有什么精彩的演出，粉丝们可要好好期待喽。完全娱乐王健堂吴明正独家报道。